电视剧《你和我的青春时光》正在播得如火如荼，这部由赵丽颖和金瀚领衔主演的都市言情商战剧在开播之后就成为了小伙伴们重点关注的对象。因为这部电视剧的女主角就是赵丽颖出演的，所以喜欢颖宝的小伙伴们在看到颖宝的新作之后才会表现得相当的狂热。然而在这部电视剧当中，颖宝饰演的林浅虽然继承了以往的呆萌，但是这次颖宝还是有真才实学的。毕竟这部电视剧当中，林浅这个人可是从圣约克大学毕业的高材生。然而林浅也是一个对梦想十分执着的女孩，因为在这部电视剧当中，赵丽颖饰演的林浅的梦想就是像克里斯汀·迪奥那样的知名服装设计师。但是所有人都不明白林浅为什么没有借助自己哥哥的资源，而是回到中国开了一个小小的网店。林墨晨借着一次回国出差的机会，想让林浅跟着自己到美国去到时尚大牌当中去当大牌服装设计师的助理。可是林浅认为，虽然跟在大牌服装设计师身边他能够学到很多的东西，但是这样他就没有办法去做一个自由的设计师了。所以林浅还是拒绝了哥哥为他安排好的一切。在林墨晨回到美国之后，林浅也放弃了自己的小小网店，开始到大企业当中投递简历。本来林浅是要到自己的师兄纽维凯的公司新宝瑞工作的，可是李日成知道林浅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所以李日成软磨硬泡的跟林浅签约了。就这样，林浅成为了李日成手下的服装设计师。然而就在一次非常重要的项目的服装展示环节，林浅找好的模特被李日成掌管的爱达集团的竞争对手收买而临时毁约。为了救急，林浅亲自上阵，林浅穿上了自己设计的衣服走上了 T 台。可是让所有人包括林浅自己都没有想到的事情发生了，那就是林浅一出场就惊艳到了众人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林浅看到自己这么受欢迎也是瞬间热泪盈眶。然而李日成在台下看着追光灯下的林浅为之骄傲，不知道林浅以后还会不会亲自上场走秀呢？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